张文忠案是一个标杆性的案子，在十年前他被判处了12年的有期徒刑，在2007年的5月31号被宣告无罪。下一步我们将进一步的加大力度纠正冤错案件，我们要坚持罪行法定原则，凡是刑事法律没有规定犯罪的，一律不得作为犯罪追究。我们要坚持疑罪从无的原则，凡属于证据不足、事实不清的案件，一律做无罪处理。我们要坚持证据裁判原则，严格实行非法证据排除规则，对证据不足的不能认定为犯罪并给予刑事处罚，严格区分民事纠纷和犯罪案件，绝不能把民事纠纷当成刑事案件来处理，绝不能把民事责任转化为刑事责任，绝不能因为一些小的瑕疵和不规范的行为而致民营企业和企业家于死地，尊重案件当事人、代理律师的权益，用当事人的权益来制约监督审判权。我们将认真落实让审理者裁判、让裁判者负责，建构审判权公正行使的机制，确保审判权的规范行使。